突出，你干什么呢？危险，快下来！探路啊，在沼泽地里探路，不登高怎么行呢？哎呀，这么多会功夫的在这儿，登高也轮不到你啊！快下来！对啊，在这种地方你识路的本事不如我，让我来吧。 你看，那是什么？好像是三堆石头。这三堆石头以前就在这儿吗？我也是第一次来，以前从没见过。哎，你们在上面说什么呢？这也不像是什么动物的窝，倒像是……烦。 这些石头，好像是被人刻意堆在这儿的。王爷，这就是巫医大叔用来做棋子的那种石头。王爷，怎么了？ 怎么可能在泥潭里啊？父亲墙上的光斑指示的就是这一片遍布沼泽的地方，而那棋局就是告诉我们，在这片沼泽的什么位置？棋局？这三堆石头。 分别代表了其中三颗棋子，而第四颗，驸马爷，不可能。 这不可能！他又是藏尸体，又是弄棋局，费这么大劲把人指头这儿，他不可能就这样。王爷，会不会是泥潭里只是巫医大叔想留下的线索？就像那个棋局，它只是一个线索，是要把我们再指向另外一个地方的线索。对，你说的对，这里面一定只是线索。副将。 在找人给我来，到了线索。是。你们几个过来。是。不会的，不会再有另外一个地方了。为什么？我觉得楚楚说的有道理。驸马爷要是不想让人轻易找到他，那他多留几处线索，带人多绕几处弯也是有可能的。方才谭贵已经说过，这里一入夜。 就毒气弥漫，蛇虫横行。我们这些身强体健的人，从山外走到这里，且用了小半日的光景。父亲不良于心，从山外走到这里，再在此处校准位置，堆起这三堆石头，根本不可能在天黑之前再走出去。那他就不可能是多来了几次，每次就只干一点，然后时辰差不多就走了吗？ 不会的，他既然用如此复杂的器具来隐藏指向这里的线索，说明这里对他来说至关重要。
不想轻易让别人察觉，他若频频来此，就免不了被人察觉行踪，那之前在棋局上的苦心排布就全都白费了。可是冷月，我们去其他地方看看吧。去其他地方干嘛？看看你就知道了。不是，你到底想干嘛啊？王爷确实有事事往坏处想的习惯，但他多半都是为了手下人的安全着想。这次是他的父亲，他比任何人都希望这件事情有转机。他既然把这个结论说出口了，就一定已经在心里把所有的可能性都推敲了一遍。这推敲的过程就是希望一点点破灭的过程，就像凌迟一样。你知道这过程有多痛苦吗？他多解释一遍就多痛苦一遍，所以如果你信得过他，就不要再问了。好，刚才确实是我太急躁了。那楚楚呢？他都明白，他跟王爷说的沼泽地理是线索那番话，他自己一个字都不相信。可是他从来都不会对王爷撒谎啊。没有人不会撒谎，只有愿不愿意，值不值得。那要是驸马爷真的死了，楚楚怎么办啊？你爹会放过楚楚吗？你放心吧，有我在，我一定不会让景家的人加害楚楚。嗯。楚楚。王爷，你别说了，我相信你，我都知道，你说的我都相信。谢谢你。锦云，父亲真的在里面吗？在。他在等玉面判官。一个人沉在这泥沼之中，经历五年之久，还会剩下什么？一副白骨，还是连一副完整的白骨都没有了？王爷，你直说就是。难道就连碎骨都没有了吗？不是，不是那样的。王爷，你还记得吴一大叔藏在院墙里的那具尸体吗？大概会是那个样子。这种尸体在我们五座行里被叫做尸尸。尸尸。一般鱼虾螺贝之类的活物都很难在沼泽里生存，因为泥沼里丝毫不透气，特别容易保存尸骸，甚至比巫医大叔在墙中用的那些人为的方法还要保存得好。人裹上防水的油布沉进去，就好像被装进了天然的棺椁。将军，找到了将军。